弟弟，今天是真热呀，我看有三十度有了。嗯，有了个。哥，天气热吃羊肉合适吗？天气越热，人的消耗越大，夏天吃羊肉滋补呢。哦，嗯。姐夫，蒙古包里太热了。弟弟，你快去把蒙古包的空调打开，不能耽误他学习、啊。嗯。 就两块了，哎，行了，哥，我去点火不干活难受，那不挺好嘛，弟弟。 哎、装盘，可以煮了。羊排冷水下锅。哎，葱姜，放点葱姜，放一把大料盐，黄豆粒那么大呢。 啊、嗯，就是大羊肉，先煮一个小时。哥，今天吃手扒肉呀，煮成七八成熟，然后捞出来煎盘上煎着吃，更好吃！弟弟先干上锅的来，嗯，好、哦，鸡蛋呀，哥，好、哦，捞出羊排，七八成熟了，好了，弟弟，我们就煎、嗯、煎的，哇，锅锅也热了，放油。 好了，哎，放羊排，嗯，在旁边一会。 我都饿了你那学习也是用脑子，对，饿了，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再放菜，放这个圆葱，圆葱多放点，多放。再放点干辣椒，再拌一拌。 嗯，看着焦黄焦黄的了，继续烤，这一会儿就可以吃了。